请不要滥用雾化。今年的支原体感染确实挺多，有很多孩子都在咳嗽做雾化，但是雾化请一定不要滥用。您知道雾化也有副作用吗？出现哪些情况需要暂停雾化呢？有些孩子雾化时会出现手抖、心慌，和哪些药物有关系呢？如何才能避免呢？门诊医生真的太忙了，不会和您讲的这么细。点赞收藏绝对实用。最近呼吸道感染、咳嗽的孩子特别多，但是一定要知道雾化千万不能滥用，它也是有一些副作用的。一般的副作用呢，主要来自雾化药以及雾化机两个方面。首先，雾化药物，我们常用的雾化药有这些。雾化虽然是局部用药，但是是药三分毒，任何药物都有副作用。比如最常见的布地奈德可能会导致咽喉的不适，甚至真菌感染，如得口疮等。而特布他林以及沙丁胺醇呢，有引起抖动、震颤、头痛、心动过速，甚至心律失常等。乙酰半胱氨酸呢，有恶心、呕吐等副作用。所以出现这些症状，建议暂时停药。另外在多种药物联合雾化时，药物的配伍一定要合理，否则呢会影响药物的稳定性。配伍可以参照这个表格。那如何才能最大程度的避免这些副作用呢？第一，雾化以后用湿毛巾给孩子擦一下脸，再用温水漱漱嘴。更小的孩子呢，可以让孩子吃几口奶。第二，雾化杯、吸嘴等专人专用，清洁和消毒雾化器，避免滋生细菌和交叉感染。第三，再次提醒，当我们用到多种雾化药物时，一定要遵医嘱合理的配伍药物。您知道了吗？